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不知道您发现没有，节后这段时间身边咳嗽的人突然多了起来，基本上10个人里面就有5到6个在咳嗽，地铁、公交、办公室都有咳嗽声。为什么过完节又会引发一波咳嗽呢？春季本身就是呼吸道的高发季，再加上前段时间过节大家走亲访友、请客聚餐，这种流动性让病原体不费吹灰之力就能轻轻松松击垮一大片。再加上这段时间气温变化不定，经常在一夜之间骤降，昨天还穿着薄外套，今天可能就要穿羽绒服保命。在这波咳嗽当中，不少人都出现了刀片嗓、剧烈咳嗽、失声的症状，有的人甚至集齐了3种。我的闺蜜就是不幸中招，她告诉我这次咳嗽嗓子像有毛毛在挠，痒痒的，忍不住使劲咳嗽，还有痰堵在喉咙里，咳也咳不出来，严重的时候甚至咳到呕吐。不仅白天咳嗽影响工作，晚上咳得更严重，整宿的咳不停，睡梦中都能突然咳醒，家里人也跟着一起睡不好。有一位老中医提醒，咳嗽严重的还会咳得嗓子充血，甚至有人咳到气胸。其实身体的每一次咳嗽都是对我们肺的伤害，咳嗽久了不好，你的肺有可能就会出现损伤。中医认为肺为胶状，温邪上受，首先犯肺，肺一旦受损，还有可能导致其他病的发作，体弱的老人更得好好重视。特别是咳嗽有痰，难受得很，但又怕抗生素，吃药治标不治本，还担心副作用。天然保护肺部又没有副作用，这里不得不提银耳，它可以润肺止咳，很不错，却被很多人都忽略了。今天就用银耳搭配这几物，可以止咳化痰、清热解毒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几片新鲜的枇杷叶。枇杷叶是枇杷树的叶子，据研究，枇杷叶是具有清肺、止咳、化痰的功效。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具有抗氧化、抗炎等多种功效，可以提高免疫力，促进新陈代谢，预防各种疾病。第一，枇杷叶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可以清除自由基，减缓细胞老化，预防多种疾病。同时，这些黄酮类化合物还具有抗炎的作用，可以抑制炎症反应，减轻炎症的症状。第二，枇杷叶中还含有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和氨基酸等营养成分，可以促进人体新陈代谢，提高免疫力，预防感冒、喉炎等呼吸道疾病。第三，枇杷叶还有镇痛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头痛、口腔溃疡等疼痛症状。此外，枇杷叶还具有抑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细菌的生长繁殖，预防细菌感染。枇杷叶还具有解毒的作用，可以清除体内毒素，保持身体健康。枇杷叶还可以润肺止咳，对于咳嗽、气喘等呼吸疾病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此外，枇杷叶中的黄酮类化合物还可以降低血糖、降低血压，对于糖尿病、高血压等疾病的预防和辅助有一定的作用。枇杷叶清洗干净，用剪刀把它剪碎。剪碎好的枇杷叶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。接着再准备一朵银耳，银耳又叫做白木耳，是一种很常见的食用菌，它具有丰富的营养成分和多种药用功效，在中医学中有着悠久的历史。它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润肺止咳。银耳富含维生素 B、锌、钙、铁等多种营养物质，具有滋养肺胃、润燥止咳的作用，能够改善干咳、落血等肺胃气虚的症状。第二，可以增强免疫力，
银耳中含有丰富的多糖类物质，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提高机体抗病能力。银耳中包含的维生素 D 能有效的防止钙的流出，对人体的生长发育很有帮助。另外，银耳含有大量的锌等微量元素，可以增加人体机能对抗肿瘤的免疫力功能。第三，润肠通便。银耳还富含膳食纤维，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粪便的体积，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有助于预防便秘和痔疮。第四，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。银耳还具有调节血脂的作用，能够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的含量，预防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五，抗衰老。同时，银耳中含有较多的胶质物质，这种物质能够帮助皮肤锁住水分，增强皮肤的保湿能力，有助于抗衰老和保持皮肤的光滑细腻。泡发好的银耳去掉根部，然后清洗干净。洗干净的银耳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水果，雪梨口感清脆，又嫩又甜。雪梨因其雪白的果肉而得名。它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清热降火。雪梨的果肉多汁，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足够的水分，能够降火清热，具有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、生津止渴的作用。适当使用可以改善热病、伤津等症状。第二，增强免疫力。雪梨含有蛋白质、膳食纤维、胡萝卜素等微量元素，适当食用可以增强身体免疫力。同时，雪梨还含有苹果酸和柠檬酸，有助于消化。第三，排毒养颜。雪梨含有多种营养素，比如维生素 C、果酸、胡萝卜素。经常吃雪梨可以促进有害物质快速代谢，起到排毒养颜的作用。第四，清热止咳。雪梨是一种凉性水果，它含有丰富的葡萄糖和果汁，平常我们食用之后可以起到滋阴润肺的功效。雪梨清洗干净，切成片，切好的雪梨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砂锅中的枇杷水煮好之后，把这个枇杷叶捞出来，然后把刚才处理好的雪耳还有雪梨再加几根红枣一并放入进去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款止咳润肺、清热解毒的糖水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